上回在柳州的三江鱼没钓到光跑鱼了，终于啊！看来溪流才是我该去的地方。可以看到这里有一群一群的小金鱼。我们来的新标点还是可以在桥上面观察一下，很容易发现我们想要的目标鱼。废话不多，先找到标点，还是老办法，先找有流水的地方钓。这样就没准了。那可换地方。中鱼了，条小奶菌。刚才没口，我以为没鱼了，我就快收回来，没想到中了一条。嘿嘿，逮住你了吧？来。小金鱼，巴掌大的，太小了，给口的都是蛮准的，整个三本钩给它吞进去了。好吧，放你走吧，拜拜。接着换地方，中鱼。贼小，条桂鱼，桂鱼来舀水面洗了，条小桂鱼，小打火机，好吧，放你走吧，拜拜。